泰迪震惊地看着门口悬挂着的核弹，这才意识到自己闯进了核试验基地。正在他不知所措的时候，空中传来了核爆炸的倒计时声。惊慌的泰迪非常惊慌，想要赶紧坐车离开这里，可司机却猛地一踩油门，徒留泰迪在原地骂骂咧咧。眼看爆炸就剩下15秒钟，泰迪干脆冲进了房子里面，开始寻找能够躲藏的地方。很快他就锁定了身后的冰箱，于是他迅速把东西给清理出来，接着在即将爆炸的前1秒钟闪身躲了进去，并且关紧冰箱门。伴随着一道刺眼的金光照过，塑料假人开始融化变形，整个小镇都在高温的融化下化成粉尘消失在了原地。而刚刚提前逃走的司机，尽管已经把油门踩到了底，却还是被炸飞的冰箱所超过。正在他们惊怒交加的时候，汽车就也被炸成了碎末，冰箱却在这股冲击之下直接飞上天际又掉了下来。在经过5天4夜的翻滚之后，成功飞出了危险区域，降落在了人迹罕至的沙漠里面。当冰箱门被打开的那一刻，泰迪居然毫发无损，并且从里面滚落了出来，最终成功离开了这个地方。